我们赶快来关心强台利奇马它的最新动态，目前持续的往西北方向靠近。我们预测在今天深夜，就是午夜12点到1点这段期间，是暴风圈最靠近台湾的时刻。那么到明天清晨大约5点的时候，是中心最靠近台湾的时候。观众朋友就想知道明天豪大雨的范围会下在哪边？我们透过雨区预报带您清楚了解。您可以注意到的是，其实从明天的晚上开始，一路到隔天，要注意的是各地的下雨范围都是非常大的。那么强降雨的范围就包含整个中部以北地区，观众朋友是务必要严加戒备。而随着其实大雨的关系，再加上还有强风，那么目前最新消息是，包含北基还有桃园、新竹县市东通是停班停课的状况。最主要就是明天预测的风量已经会达到瞬间的11级阵风。我们再次提醒观众朋友，明天下雨的范围最主要都是落在整个中部以北地区，全台都会有间歇性的降雨，尤其是中部以北会有豪大雨的状况，观众朋友务必要严加戒备。